Yosh， 大家好，我是 Taka， 这是一个介绍日本职棒为主的频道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中华职棒创立至今即将满30年，但竟然在这30年间曾经爆发出5次的假球事件，而假球事件对整个职棒的影响至今还是挥之不去。我自己最难受的经验是，因为一直都还有在关注中华职棒，时不时都会听到没有在看棒球或是很久没有在关注中职的朋友说，那你还在看中职哦，那不是都在打假球吗？我认为这些假球的幕后黑手，对像我这种的球迷来说，枪毙个100次都难消心头之恨。尤其是当时身为人气最低的金迷的我，到现在都还是觉得那些被黑道逼迫的球员好可惜。OK， 话题回到日本职棒。日本职棒从1950年开始蓬勃发展，历史上发生了几次著名的事件，不仅对人气造成了影响，也产生了许多的变革。从天然失和开始，黑屋事件、V9、G5 王朝。足球J联盟的冲击，球界在编，日本武士队的形成等等，人气也随着好坏事件不断的消长。而最近几年，在各球团努力的经营下，日本职棒的整体人气再度推向另一个巅峰。今天要来说的是日职的黑历史，史称黑雾事件。因为这个事件已经是发生将近在半个世纪之前的事了，所以我会讲的很重点。有兴趣了解事件全貌的，可以听完之后再去 Google 黑雾事件。事情发生在1969年的球季尾声。当时西铁狮队的洋将 Carl Bolesi 在受访的时候，曾经向媒体提出过觉得队友失误过多，暗示事有蹊跷。此话一出，让日本的报社龙头，也就是巨人队的母企业读卖新闻开始展开调查。在该年10月7号，读卖新闻和报纸新闻一同刊出了独家报道，西铁狮队的主力中继投手永义将之与黑道挂钩，并且在比赛中放水打假球。而日本职棒的棒球协约内就有提到，不论是球员、教练，甚至是监督，若故意求败或是没有为胜利尽最大的努力，将被永久停职。这看似理所当然的条文，竟然就这样被触犯了。此消息一出，西铁狮队的总教练马上在3天后辞职以示负责。在5天后，永义将之也随即遭到球团的开除，并且在下个月，日本职棒事务局对永义将之做出了永久禁赛的惩处，是日本职棒第一个被判处终身球监的球员。发生了这么大的事件，日本职棒各球团都不敢轻视，纷纷展开自清行动，对内部球员进行清查。日本警方也开始对黑道进行清剿行动。警方在调查中发现，职棒监督已经成为当时黑道最新的赚钱管道。也说到，除了登板投球的永义将之可以从特定人士那边获得20到30万的酬劳之外，比赛中队友被三振或失误，也都可以透过永义那边拿到所谓的奖金。当永义成为日本第一位被终身禁赛的选手后，永义声称作假比赛的不只有他。但西铁球团却表示，虽然有另外2名球员受到永义的利诱，有过作假比赛，但他们现在都很后悔，而且正在反省，所以没有对他们进行处罚，想要这样子就把这次的事件大事化小。看似就这样处理完毕的假球事件，却只是个开始。发生了事件后，原本逃亡躲起来的永义将之，在躲藏了几个月后，在札幌被找到，随后被带进警局侦讯。这次的侦讯让整个假球事件案情整个爆发出来。永义向警方坦诚，自去年夏天以来曾经打过3场的假球，而且总共有6名西铁的球员参与其中。整个案件因此成为了震惊社会的严重问题。日本政府和2个联盟成立了职业棒球健全化公听会，想办法改进职棒的环境。在警方全力调查下，关西的黑道分子藤神洋孝遭到逮捕，他是这次棒球迁赌事件黑道方的主嫌，甚至还经营职业摩托车赛的迁赌，也和这次的事件有着不小的关联。另外2名已经转队的西铁球员田中勉以及高山勋也相继遭到逮捕，而永义口中的6名球员也纷纷被传唤，羽田顺心、益田昭雄以及当时西铁的王牌池永正明3人，因为收贿打假球，全部被判处终身禁赛。收钱但没打假球的船田和英和村上公康遭到禁赛1季，知情未报的基满男则收到严厉的警告。而整个事件不只有西铁队的球员。共谋打假球的中日队员小川健太郎也遭到终身禁赛，而见东窗事发的东印球员森安米也主动承认收贿放水，同样被判处终身禁赛。甚至近铁队的客长山崎晃还因为劝诱选手打假球而遭到逮捕。整个事件后续还有数位球员因为与黑道过从甚密而被判处1到3个月的禁赛处分。其实当时涉案的球员之一田中勉，在被逮捕前就曾在拿下胜率王的隔年被交易出去，在转队几年后就突然宣布退休。这种种的迹象似乎是暗示着西铁球团早已知情，有没有觉得有点即视感？好啦，我没有要暗示什么，我是很喜欢朱卫民的，但如果有人知道7月拿到日月 MVP， 8月就被战力不服让渡的八卦，麻烦私讯我一下。而田中遭到逮捕后，公称曾经参与过放水的球员多达70人，
但因为所掌握的证据未能一一确认，联盟方面也怕没有办法再承受更多的伤害，于是这份灰名单在田中勉遭到终身禁赛后，便不愿意再谈起此事。不管是在台湾和日本的假球事件，都会有许多优秀的球员受不了金钱的诱惑铤而走险，像是台湾的张志佳、曹景辉还有廖宇成等等。日本则有当时中日龙队的王牌小川健太郎，但有着跟廖宇成同样遭遇的池永正明。当时池永在加入职棒后的第一年就拿下20胜，并且勇夺新人王，职棒生涯6年内就拿下100胜，日本球界都认为他将会是下一个300胜级的投手，不仅是西铁的球迷，更是全日本球迷所关注且期待的球员。但却在这次的事件中，学长以请他帮忙的名义塞了100万元给他，因为不敢拒绝学长，只好将钱收下后放入壁橱中。谈话间未曾谈到放水的事，在调查时池永也坚决否认他有放水的行为。事实上，从他出赛的成绩也真的看不出来他有任何放水的蛛丝马迹。但因为事件闹得太大，委员会采高标准，宁可错杀100也不愿放过一人的态度下，还是判处他终身禁赛。随后池永也用尽各种方法想洗净他的犯罪记录，甚至有球迷帮池永联署解除禁赛，最终在2005年获得了解除处分。尽管洗刷了冤屈，但在经过35年后，已经没有办法看到那位备受期待的王牌在场上投球了。而当时曾经3度击败巨人军，创下西铁王朝，堪称史上最强雄狮的球队，在这次事件后大大重创，失去4位的主力先发投手，多位主力野手也分别遭到长短不一的禁赛后，连续3年成绩垫底，球队战绩不好，又刚经历过假球事件，球迷自然日益减少，这导致了西铁球团的亏损快速累积到了10亿日元。最终受不了财务压力的西日本铁道，在1972年转卖球队给太平洋俱乐部，经过了几年疏度易主之后，最终成为了现在的西武狮队。日本职棒在经历过这次的黑屋事件后，人气确实受到了不少的影响。所幸在巨人军王贞治和长岛茂雄精彩表现的带领下，让日本职棒的人气慢慢的再度回升。而在经历过天然适合的竞争失败后，再到这次的黑屋事件，太平洋联盟的人气被打到谷底。时至今日，洋联没有任何一支球队的进场人数可以超过巨人。相比日本和台湾的假球事件，有着不少的相似之处。最大的不同就是在事件过后，日本的球员非常珍惜这个环境。虽然前阵子有传出球员接触黑道监督地下赌盘，像是先前被大王打全垒打的高木金介就曾经因为涉赌而被禁赛1年，但过了将近半个世纪，从未再听闻有打放水球的消息。而台湾却是在20年间一连发生了5次放水球事件，以致中华职棒的发展以及球迷人数成长非常的缓慢。做这支影片只是想让各位喜欢棒球的朋友知道这段历史，也要学习他们是如何从谷底爬起来的。台湾的棒球绝对经不起再一次的假球放水事件，请珍惜这个环境，共勉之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觉得不错的，帮我按个喜欢。想知道更多日职事件或球员的，帮我按个订阅。就这样，拜拜。